非常讨厌直男这个称呼，这是对所有辛付出男生的一种侮辱。没有人是天生会照顾另外一个人的，照顾你、迁就你、忍让你是他爱你的表现。新英雄都需要上手时间呢，何况照顾一个来例假的你。那些会说话懂浪漫的男生早就把熟练度练满了，可以对你嘘寒问暖，温暖如春，一样可以对别人甜言蜜语。但直男谈恋爱不仅不痛苦，反而是这个世界上最有意思的事情。他会为了你去改变，了解口红色号，了解星座运势，打游戏打到一半的时候下楼帮你拿外卖。在这个世界上每个人都是自私的，除非那个人爱你。